27题，呈上题，若两人继续保持原有的运动状态前进，则何人会先到达原点东方50公尺处？做这一题，我们可以很认真的算出甲的速度有多快，他做个等速度运动，我们可以算出乙的加速度有多快，他做一个等加速度运动，然后再去算他会花多少时间到达50公尺的地方，或者我们可以直接从表上看这个呢，每秒前进5公尺，看要前进到多少呢，会到50公尺。那么这个的变化呢，这边是 1, 这里是 3, 这里是 5, 这里是 7, 这里是 9, 所以1、3、5、7、9降下去，看多久会到达50公尺。但是呢，其实可以更简单的可以看得到，我们发现5秒的时候他们都在25公尺，等于是从同一个地点出发，可是我们的甲它的速度就只有5，而我们的乙它的速度是越来越快，到这里的时候已经到了有所谓的9，所以它当然是跑得比较快，它当然就可以比较先到达50公尺的地方，所以不用算，用看的我们就可以知道乙会先到。第27题问，则何人会先到原点东方50公尺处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乙。